帮我混进解说席，体验新监管。哎，不对，这个角色好像能追野战。我突然想起来，我是吗？怎么被野尾菊宰的？好像他的移速本身也比较快。他其实他的移速比野人是比野人要快的，慢一点点。哦，慢一点点是吗？还是要慢一点点？好像是慢一点点，你得粘住他。好，既然如此，我们一定要用土球粘住他。我试试看吧。对，这是我目前玩喧嚣的第四局。哇，他那猪要能扛球的话，可太屌了。得打12颗球，不敢想象。天哪，他没有擦刀的这个弊端算是被解决了。本来打出去没有擦刀。是几点了？我勒个豆！是哭泣小丑。是我了。哎呀妈呀！不好不好啊，不好！我这个一点机会没有。提前拉吧，不行就提前拉。我刚刚就提前拉被打断了。哦。哎，算了，我不说你们是不是也不知道呀？啊，是的。啊，没有，我刚才这个一波特别秀的这个，哇，好秀！换对了。哇，走位太秀了。完了，我感觉我要唱歌了。啊？不要这样讲，我们林志伟区区还在后面呢。完了！哎，完了！我火箭摁出去了，怎么办？特殊童话。完了，你把引云是吧？哇，这个边角！哇，这个边角！等等，或许他可以转转盘。坏了！哇！加油，特殊童！能不能请你吃红油汤底？不吃！妈呀！完了，让他溜起来。妈呀！等会儿没完全溜起来啊。行，别救，不要怕，加油，克苏鲁童话，加油！虽然我们也不是很希望你溜起来就是了。啊，确实啊。哎，可惜这个模式就是摸毯子不加分啊！要不我喊一个星之啊，星之王啊，星之王。咱们喧嚣的精品星之王坏了，给我来一个护腕童话，用克苏鲁童话这一局的淘汰换一个护腕不过分吧？好，其实是想听童话，你看，想听童话唱歌了啊！快逃吧！好，等会儿别找我，别找我，不是，我是监管者的好帮手啊！还坏了，我野兔，他得让我做惩罚。我去救野人了。有没有人先同意让我那个啥？好，我去抓慵懒兔。天哪！别抓慵懒兔！我同意让我招打两把，然后我抓慵懒兔。我想听慵懒兔唱歌。我们双赢啊！抓我！我们双赢，我们是好 bro 不是吗？能不能三赢呢？能不能三赢？我举报慵懒兔在鬼屋啊！哎，没有，我来了，鬼屋啊！举报，忘了在鬼屋。真看错，地窖在哪儿啊？克苏童啊，没看到。不要啊！我不要双人平局啊！不要啊！我不要双人平局啊！赶紧点吧！不要啊！你别急啊，慵懒兔，你先别急，你等我先点个摊。不好，糟糕，我感觉要被双人平局了。哦，鬼版地窖，你别追我了，你底牌切走吧。不是鬼版地窖吗？这你也信？是什么地窖？啊！全毁了啊！都怪林之伟区区。干嘛？哎，你这样，你把我放了，我不自起，然后你赶紧去终点追他，怎么样？真的吗？我们合作，我觉得不怎么样。我们双赢。我看来不来得及。如果他们能点开的话，就算了。但是我要摇下来了，bro。Oh no！ 你快去，慵懒兔！我被骗了。我被骗了，能做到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不是，哥们儿，哎，我呼唤，我接弹走，我呼唤，好痛，白球，没关系，白，土，白红，不要，到我来牵制了，没事，水友将会出手救你。猪好了，猪真好了。
他不会放过你。我这有人举报，慵懒兔共研服天天练香了三个小时。练，怪不得。最开始的时候问我，哎，你们有在共研服练习吗？原来如此，原来共研服是真的在练习了的。你有啊，家人。我来救你了，慵懒兔，你别急。我来救你了，你先别急。不行，这台电机一定要修开，这台电机太香甜了啊！我勒个刀啊，杂技演员！我不是演员，你了我吗 ？OK OK OK， 完了，被打断了！他被打断怎么笑那么开心？哎，我们先摸一下状态吧，我觉得那边还是有点太快了，摸回状态，来，我觉得可以。不对，不 对, 不对，哎，那个，你们在哪边摸状态啊？我们的二战炉顶。家人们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听我说，我还有猪，我还有猪。哇，我死了，我来不了了，快来救我，快来救我！这不是我导致的呀。有人来，有人来，有人来，有人来。好，合着快住手！你在对你的水友做什么？合着水友只是不救我，我喊出来了。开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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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开 ，OK。OK。哎，我忘排地窖了，家人们。不过跟你们这帮人也没什么好排的，没事、啊。不要啊，不要啊！掉在哪来着？好像在世纪大战吧？我没记错。对对对，在二战，在二战。我这有地窖，快走啊！我们还没点上门。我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还没点上门。同奈的水友正在往起点方向走。不要啊！这算什么好消息啊？哎，这水友绝对微信转账，要务逼我就觉得不对。这水友有问题，问题包大，好吧。下一回合我要向仲裁委员会申请换一个水友。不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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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就看现在水友点门走不走了啊！水友要走，水友要走，走吧。他就差一个白蛇。不要，用帐篷挨帐篷。啊！不是，这克苏鲁童话是不是故意不抓你的呀？盖茨，什么？我哪分得清楚？救命啊！我真的把毕生所学都用出来了，我真的把毕生所学都用出来了。追我的时候不太一样啊。才艺展示环节。没有法，这刹那被破坏吗？无夜火都会温暖吗？无烟花一起庆祝好吗？若爱暖，仿似戏剧那样假。如报警，一切都美化，连相拥都参照主角吗？你说我未能定时，令你每天欢笑一次。我没说出一句美丽台词，是你心中一种缺陷定义，流进你眼角里的刺。为何不浪漫亦是罪名？为何不光烈是件坏事情？从来未察觉我每个动作，没有声都有爱你的铁证。为何苦不浪漫亦是罪名？为何总等待着特别事情？从来未察觉我语气动听，在我呼吸声早已说明，什么都会用一生保证。可以了吧？好听哇，太好听了！下一个彭大爷，太好听了。林志伟，君你来参加这个活动是不是就是为了唱歌的？我对你付出的青春这么多年，换来了一句谢谢你的成全，成全了你的潇洒与冒险，成全了我的碧海蓝天。他许你的海誓山盟蜜语甜言，我只有一句不后悔的成全，成全了你的今天与明天，成全了我的下个夏天。好，可以吧？可以，很棒，很棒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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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就是听着有点苦涩忧伤呢。补上了，补上了，我唱的是那个林宥嘉版的那个。好好好，嗯，唱的很棒，很棒，可以，如愿了，我的现场了。那我们今天就到这儿吧，行，家人们，行行行，辛苦各位了，玩的很开心，辛苦各位了。对，好，拜拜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拜拜，谢谢大家，拜拜，拜拜，期待下一次再一起玩。